梦幻腾冲。谁有什么好玩的桌游啊？加字游戏呢？沈腾哥真的好棒。沈腾哥真的好棒吗？沈腾哥真的好棒，妈妈。你们的沈腾哥奶嘎都好。嘿，你们沈腾哥搁哪？我北京人的。你们沈腾哥的哥，搁哪嘎的都好棒吗？让你管。我弟媳的老舅姨都不吃后老咸毒蘑菇。我输了，我不是别的，我记不住了。他输了得有惩罚，哥，罚吃个花椒。啊。嗯，哎，把它吃口蒜吧，要不然，哎，是真有点苦。哎呀哎呀，你出题朝那边出啊！那你嚼个柠檬片吧。吃这个辣椒吧，小米辣呀。啊，甜甜的，没事。啊，哥，你要辣你就吃，吼出来。哇，一点都不了，一点都不了。就他了，他。